休斯顿亚裔商会25号在 The Bright Club 举办了商业会谈。那么在本次的商业会谈当中，从不同的主题，包括了数位行销、云端和网络安全、无人机、网络欺诈和社区媒体以及商业应用等，分别的讨论了数位化时代的商业模式。亚裔商会会长 Milton Yang 致辞，欢迎商会会员的到来，也感谢全美第二大石油公司雪佛龙、大通银行以及 Houston First 大力赞助该会议。雪佛龙供应经理 David Fieldman 致辞表示，数位化及网络对商业发展很重要，他很开心雪佛龙能够支持亚裔商会本次活动，成为商会的新商业伙伴，未来能够有更好的合作机会。 Milton Yang 简单的用投影影片介绍数位化的重要性，包括原料、产品、机动性、娱乐、政府和网站、社群媒体等都与数位化息息相关，在现代化的科技社会中能够接触到，相信会员都可以相互交流。该次会议分为数位行销、电脑云端以及网络安全、数位应用与无人机发展、网络欺诈、社群媒体与商业应用等主题，会员们互相交换观点，获益良多。